罪王道做法的时候，要把它民事诉讼化。数位浪潮席卷全球，媒体也历经时代有所变化。自媒体发声，创造对话空间，但引用的资料是否符合智慧财产权规范，让大法官蔡明诚来告诉你。比如说你在网络上会有一些那个网易 的那个名称的使用，那有些人他已经固有的一个人家的一个品牌 的一个名称的话，你就要去把人家抢注他的 domain name 的话，那这可能就会构成侵害。那再来另外在网络上，比如说你可能建构一个网络的买卖的平台，那其实这个东西可能是一个进口的东西，那你进来以后可能冒用人家的名称，而且在网络上贩卖特定的产品，那也可能会侵害到商标。数位传播文化行动实验室与白丝带关怀协会举办的2022数位创世纪学术与实务研讨会，这回邀请大法官蔡明诚来说明著作权及营业秘密等，让民众在网络上活动也能确保自身著作财产与避免侵权。即便是现在很夯的元宇宙，民众在享受网络自由言论、游戏与会议的同时，也得遵守产业秩序。因为元宇宙可能大家知道那个，它已经取代到另外像以前 FB 然后其他的一个互动模式哈，那当然现在发展中也不是，不晓得会以后发展什么那个程度哈。不过只要以现在来看的话，过去的一些相关的法律的侵权还有相关言论的保障哈，应该一些基本理论还是可以用。我只是说对新兴的一些形态哈，可能各位要留意说，因为在网络上大家都说虚拟的哈，但是从另外角度来讲，其实虚拟这个有弊有方，其实可能人家会有一些一个循线去查明那个来源，所以你不管你去这个盗用人家的东西啦，或者说去有一些谎报的行为啊，还有包括可能有一些不雅的影像，或包括一些所谓侵权的言论哈，都可能会被追踪，而且会被诉诸这个法律这个相关的。这两天的论坛，因为今天针对的是内容的策略，昨天的数位创世纪还有包含论文发表，主要针对的是整个的影音产业的经营的趋势和策略。那今天第二天是针对内容的部分，所以我们主要就是希望看到在新的一个元宇宙的样想象的空间当中，在节目上面可以有哪一些制作的可能性，甚至在行销。那可是另外一块也看到的是可能碰到的风险，包含这个智慧财产权的维护，或者是在人权议题的一些彰显，那还有在美感上面可以产生哪一些新的火花。会议采线上线下模式进行，透过演讲 Q&A 来解说传播自由。为期两天的研讨会也针对元宇宙的创新、行销、额少等各项议题探讨，丰富大众视野观点。记者温俊台北报道。